7月17日晚，2013 GT Star 天生巨星 Ray-Ban 雷朋音乐梦想舞台城市见面会在北京举行。当天，内地新生代原创歌手歌瑞到场助阵，演唱了《再见小情歌》两首经典华语流行歌曲，还现场大秀吉他技艺，弹唱了英文歌曲《I Kissed a Girl》，迷人的嗓音，诚恳的演出，引起在场观众的热烈反响。和声也由于参加歌唱比赛节目受到过音乐人林夕的青睐，因此在林夕的鼓励下走上了创作歌手的道路。活动当天，歌瑞也号召更多的年轻人坚持梦想，活出自我的独特，同时他也透露正在准备自己的原创作品，期待早日与大家分享。今天听到我唱歌的朋友之后都能支持我，我叫歌瑞，谢谢你们。